尺八是中国宠物舞蹈诞生的，它的名字是山东人命名的。是吗？对，就是讲尺八究竟溯源的。是山东有一个叫聊城的地方，聊城，然后有一个叫吕才的一个唐代的音乐家，他给起的名叫尺八。然后杭州还有一个尺八祖庭，他那儿有个大杯巨大，然后一个斜着的铜做的尺八掌，棒插到里面。在百度百科上，目前它被定义为中国传统竹制边棱振动器名吹管乐器。我给你拿一个短一点的，要不太长了，我觉得。它吹难吹吗？难吹响吗？你之前吹没吹过？我吹过葫芦丝，吹过瓶子。啊，瓶子瓶子也算是吧。你是不是也有零距离听过？还是说你听过一次？如果没有练过吹管乐，你可能只会吸。咱们吹不一样，很难吹响那个。我先跟你说，几乎10个人里头能有9个人可能一下子1个小时之内都不会有声音。几乎啊，颚当往下拉一点点，一点点往前吹气，你不用管它响不响。说明你气息很稳定，这是很好的一件事。用这个原理，你可以吹尺八呀，什么盖纳迪，什么班苏里，任何，就像这样，你只要是能对到口，你转一面也可以，你放到这儿也可以，放到任何位置转过来，这样也可以，分开就可以。分开，对，就气撞到，就像你吹出一个胡萝卜，这儿有一把刀横开，胡萝卜把刀给切开，就这样的。但是我们一般不会全部盖住。钢琴有多少88个键的，是吧？我手打开一个，关闭一个是一个音，但是尺八不是，尺八是，这是一个音嘛？关闭一个，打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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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个，它最多也就只有这几个，一点儿，多一点儿，它都可以发出不同的声音。这得摁多久才能摁出那半个胡的音啊？你如果有拉小提琴的经历，就知道你只要听就能知道它音在哪儿了。你再做一次看看这个 ，OK， 就像这样，别动。但是我帮你放上去的，但是你要做到的是你自己可以。来看看镜头，不用着急吹。其实吹响如果有会的人就比较容易。OK， 是不是被风吹开的嘴？就像针筒一样，我们先腹式呼吸，吸好气之后，推腹部的推，然后这边口很小，会把它推出一个缝来。然后这个力量是恒定的、稳定的。用你的2个嘴唇去夹住这个刀刃，像这样子。这是我们找位置的一个方法，像这样，但是需要让你的上嘴唇也碰到，下嘴唇也碰到，像这样一点点。OK， 这个地方轻点吹就是对的。晕了吗？晕了。OK， 那你听我吹会儿，你歇会儿。你感兴趣的是它的音色，对。那我可以给你稍微听一下它真正的音色是什么样。就更多是吹这种古典的。这个怎么？我真的想把这些东西融到音乐里面去，但因为我发现很多音乐有时候找那种平替这种 synth 的那种乐器真的很难找。我找到几个比较好平替的，一个是马头琴，一个箫，一个就是这个，还有个唢呐。唢呐也挺劲，唢呐用的挺多。对，我看你在用。对，唢呐它这个是很有，就像一个很重的调料一样。对，它可以当主乐器用。它不是说别的乐器，比如谁都可以替代呀。但是它用不好，也容易一下就把味儿带跑偏了。一样，我觉得挺好。未来可以搞一下我们的音乐里面，也可以把一些乐器，我们主动的去把它换成一些尺八，因为你吹得出来那个感受。因为很多 MIDI 它做不出来，MIDI 没有味儿，它主要还做不出来。怎么说呢？就国范儿的，一下一吹就感觉到哇，国范儿的那种。我看你之前的鸟巢也一样。对，但是不是我吹的呀？是他吹的比较板正。他是吹传统的。我也是学传统，但是我之前是学别的音乐，就一结合。是啊，我就是听你吹那首歌，哇，
还可以这样吹尺八，太厉害！好了，今天了解了一下尺八，跟杨泽老师学习了一下尺八，感觉不错啊。但基本上摸不着什么头脑。但是我觉得可以买个先吹一吹。还有下次上课的计划吗？有啊，一直上课呀。可以小小的透露一下之后打算把尺八用在什么地方吗？尺八用在我的音乐里。好的，那我们期待下一个